黑社会打打杀杀，欲望暴力事件常能看见他们的踪迹。但如今，他们也把触角延伸到诈骗集团。来，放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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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子哈已经算是过去了。所以你看哈，现在帮派哈都是公司，公司化，因为怎么样都走企业化了。流血冲突变少了，但该赚的钱一毛都不能少。像是竹联帮有不少小弟转型做诈骗车手，四海帮则从事地下放款，也就是俗称的高利贷。而天道盟则大多参与土方工程，同样都是高获利低风险行业。但判的结果大概都是一颗罚金了、对，所以除非有涉及到另外一个比较重罪的条例，不管是我们刚刚讲的组织犯罪条例啦、贪污治罪条例啦等等，这些才会由三年以上。往上跳。但无论怎么转，其实所会触犯的刑责差异不大，像是讨债商人的伤害罪和强制罪所判刑期都在三年以下，而诈欺和重利罪也都在五年以内，假设判刑在六个月以下还能一颗罚金。时代在变，就连黑帮也在拼转型，更多的是台面下不能说的秘密。三立新闻孟华、陈子扬新北报道。